家好，欢迎来到南非式北地语的第41堂课。今天我们要继续学习用式北地讲颜色。Hubedu 意思是红色。Hubedu 左头意思是棕色。左头 Serolwana 意思是黄色。Serolwana 让我们再说一次。Hubedu 左头 Serolwana。我们的课结束了，请记住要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下节课见，再见。